俾个机会我。点俾机会你啊？我以前都系北方赶大闸，依家我再行个花街。嚟嚟嚟！北国雪飘，南城花香，这里是广州。历史流金，古韵绵浅，与暖冬新春时漫步花城，一砖一瓦皆是岭南风情，自成一派的广府文化中，我们得以寻觅最纯粹的粤式年味。岁岁流传的花街之旅，映衬着花城生生不息的人间烟火，四季繁花似锦，此处是花城，春节年味愈浓，这里是广州，广州过年，花城看花。